你有没有遇过，素材都拍好了，结果光整理就花了好几个小时？我自己就常常这样，照片、影片混在一起，档名完全看不出内容，还要一个一个打开来确认，拍好了又要手动改档名，明明还没开时间，人就已经累了，有时候甚至就这样放弃了。后来我们实在受不了，就熬了好几个晚上，自己做了一个工具，叫做 Simple Sequence Tool， 用起来真的很简单，下载解压缩就能直接用，不需要安装任何东西，把照片或影片拖进去，画面上会直接显示每个素材的内容。你想好顺序之后，直接在画面上把素材拖到对应的位置就好了。拍好之后按自动对齐，整个画面就会自动拍整齐。确认没问题的话，可以先按预览播放，快速看一遍。没问题就按开始输出，系统就会自动照顺序把档案重新命名成阿拉伯数字。自己在用的时候觉得流程清楚很多，要交给剪辑师的时候也不用再来回沟通，省了不少时间。这个工具是免费的，我们做它就是因为自己遇过这个问题，希望也能帮到有同样困扰的人。如果你有需要，直接点下方资讯栏的链接下载来试试看。